卡扣上去跟有响音乐都不能代表已经还车了，就是要从昨天晚上叠加到今天，然后我真的是觉得有点太夸张了。民众听到音乐响，以为还车成功，没想到隔天早上10点多收到简讯，发现被扣了1080元，傻眼把经验 po 网，提醒其他民众。民众租借 U-Bike 还车时，听到提示音响，到底算不算是还车成功？我不知道，我以为有声音就成功。但事实上 ，U-Bike 的音乐分成3种音效，一种是成功还车，还有还车失败的音乐。另外一种则是提醒民众取车或是还车时要刷卡的提醒音效。提示音乐让民众更方便，但业者这么说：我们的音效只是做一个动作提醒的一个辅助音效而已，我还是要看整个面板上面的提示跟这个记录上才是最准确的。现在不少人会用 App 扫码借车，还车时不用拿卡片，只要将脚踏车卡进车柱就能成功还车。但也有民众担心出差错，坚持要用卡片租借。我觉得靠卡比较保险，扫码还车感觉会。系统会跳掉，但卡它就是直接连起来这样。不论哪种方式，建议民众还是要确认荧幕上显示还车成功再离开最好。而业者表示，如果车辆出现问题，都能向客服反映。但如果在农历7月遇到这种状况，明明没有人骑的脚踏车，好像有人骑在上面一样，自己转了起来。事实上，这是 U-Bike 的电辅车，有电力辅助系统，而这辆脚踏车电机讯号异常，才会一直空转。不过，农历7月晚上看到这种场景，民众吓得 po 网，引起热议。TVBS 新闻赵丽、徐玉敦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